吉兰丹苏丹殿下端姑伊斯麦布特拉的御用专科医生阿米尔兰里说，殿下至今仍未摆脱星期二事件造成的惊吓，这时候诊断他的病情，有关医药报告势必会引起争议。他说，由吉兰丹州政府及中央政府委任的十人医务团队对殿下进行突击式诊断，可谓时机不对，因为殿下目前的精神仍然受创。他说，殿下从新加坡回吉兰丹州之后，健康情况已经大有改善，但他不排除目前殿下病情突然恶化的可能性。从医的角度来看，医务人员不可以在病人非自愿或精神承受压力的情况下进行检查。他说，在此之前，殿下情况良好，意识清晰，经常微笑。在马哥达王宫医务人员辅导下，殿下已经能起身、步行，因此可以说殿下已经康复了八成。据悉，在殿下被移送往里达医院前，一共有七名专科医生对殿下进行例行健康检查。除了上述的专科医生，他说另外有八名医生24小时值班，甚至一辆来自哥市中央医院的救护车也随时候命。另一方面，吉兰丹王宫将接受特别法庭明天聆审苏丹端姑伊斯麦布特拉申请人身保护令后做出的任何裁决。苏丹殿下原本准备到新加坡复诊，但星期二被带往古邦格亮里大医院留医，以致吉兰丹州王室风波越演越烈。吉兰丹王室总管拿督阿都哈林今天向媒体说，我们不会做出任何揣测，但会遵守法庭的裁决。